刘培元的英文教室第43集，成语 up to the minute 什么意思？ on up high and low lash out on demand 这是半卷舌 on demand， 像这个五个成语，这叫成语。一般看这个字面上意思看不出来，啊，这那个外国人的文章呢，常常会这样出现。出现的话，你就看不太懂。啊 ，up to the minute， 什么意思？想一想。On up, high and low, lash out on demand。那我们可以造句呢？你从巴黎买来的衣服呢，都是最新款。可以用 up to the minute 来造句，来想想看这个怎么用上去啊？承认错误并不丢人，用 own up。 警方四处呢搜寻逃犯，用 high and low 啊，用在哪里？很多有钱人呢花大钱买豪华游艇，用 lash out、证明严重病人的病况呢已经有改善了，用 on demand。所以这个有点难啊，可是你英文要进步的话，英文的成语必须要会啊，因为三不五时人家会用到啊。这些因为我选的这些成语都不是太冷僻，也是蛮实用啊。这一般大概老外呢，大学以上程度都会了啊，对，一或者高中毕业以上就是一般的都会了啊。那我们先看它的意思 up to the minute 什么意思呢？就是 very latest， 就是 latest 就是最新的最近的啊，就是非常新的最近的啊，最流行的 up to date 或者更新过的啊，我们就 up to the minute 啊，只要我们说啊，这最新啊，最新款啊，这最新的资讯啊，这最新的手机啊，我们都可以用 up to the minute。所以语言他用了这些成语以后，他这个智慧啊词汇就比较多啊，比较活。 Own up 就是 admit one's guilt errored etc， 就是 admit 是承认，他也可以是容许的意思啊，承认或容许，承认了一个人的犯的错啊， guilt 啊，就是一般比较法律上啊比较犯错的啊，error 就是一般未必犯法，一般这个小错误啊 ，error 或者决定的错误啊 ，guilt 就是可能要被判刑的，要被起诉的啊，这些 own up 就承认我不对，承认我不好，承认我做错事，承认我犯过罪。high and low 啊，上面跟下面就 everywhere， 上穷碧落下黄泉，上与下都找遍了。就是四处到处所有地方。 lash out 就 spend a lot of money， 花了很多钱啊，花很多钱叫 lash out。 on demand， mad 本身就是改进啊，就 getting better， 正在改进上面，就是变好了，通常会讲那个生病啊，生病病况变好了，或者公司啊营运本来啊最近下大滑坡，最近下跌，最近变好一点，改善了，我们就说改善变好了变佳了。 up to the minute the very latest up to date on up admit one's guilt error etc high and low everywhere let's out spend a lot of money on the man getting better 啊，譬如说你从巴黎买来的衣服都是最新款。The clothes you bought from Paris are up to the minute 啊，最新款，最新的。我们一般衣服呢 ，clothes 加一定加 es， 所以很多英文字都加 es， 有些英文字不加 es， 不，有些英文字不加 es， 没有不用复数，有的就是一直都用复数。好，所以说如果去掉 es 呢，什么意思？就穿衣服啊 ，clothes。那如果去掉 es 呢 ？cloth 就是布料啊，衣服的那个材质材料。
所以这个像这个 close 他就念 o 不卷舌呢，可是他布料需要 es 他念卷舌的 cloth 啊，不一样啊，就有点像那个猫啊老虎啊豹啊的爪子啊勺子爪子一样啊，这衣服就是一般都用、啊、都用那个复数形态啊，我们都用这个都用这个过去式啊 the clothes you bought 啊，或者 you have bought加个 HAV 也可以 bought 啊，从巴黎是最新款。承认错误并不丢人呢、啊、，It's not a shame 啊 ，shame 可以shame 是一般是名词，它形容词就加 ful shameful， 这并不是一个很丢人的事情 ，for a man 啊，对一个人来讲，就 own up 去承认他的 misdoings 啊。Misdoing 就是我们 do 是动词嘛， doing 就是做的事情就变名词了，然后呢 miss 就是不对的啊，做过不对的事情加 s 啊， misdoing 这个字比较少用一点，或者你可以改成 to own up his errors faults 啊，或者其他很多字。 It's not a shame for a man to own up his misdoings。警方呢四处搜寻逃犯 ，The police searched the fugitive high and low 啊 ，police 也是集合名词，就像 machine family 啊，它是不加 s 的，它本身就是代表警方啊。那像那个 military 是集合名词，可是 soldier 就是一般可数名词，所以这个英文要分清楚它一般的可数名词。跟他这个可数名词，可是他是集合名词用啊，这个是一个学问啊。他在搜寻 fugitive， 我们一般就说，亡命之徒啊，就是在外面没有抓到的 fugitive 啊。如果关在里面叫 prisoner 啊，监狱是 prison， 然后加一啊 prisoner 啊，然后 fugitive 就是还没有抓到啊，这个在外面啊流窜啊，亡命之徒。The police search the fugitive high and low 啊，当然这边是讲一个人，如果是两个人以上就 fugitive 加 s 啊，所以 high and low 就到处 owner 就承认他的错误啊，买东西是最新款啊， owner 承认就等于是 admit， high and low 就是到处 everywhere 就等于 everywhere。 那很多有钱人呢花大钱呢买豪华游艇，Rich people 啊，英文里面呢可以形容词前面加 th 它就变名词，譬如说这边是 rich people， 也如果我们写 the rich 就等于是 rich people， 如果像我们讲那个年轻 young young， 我们如果写 the young 就是年轻人啊，所以英文有这个习惯啊， rich people 我们也可以写 the richUsually lash out on yachts. Lash out 花大钱啊，就等于 spend a lot of money on yachts. 花在什么什么上面，中文也是讲什么什么上面，英文它也是这个差不多的概念，就 on yacht 就是那个游艇，一般外国人是用几十尺啊，它不是用几公尺啊。它是用多少尺来算啊？一般那个有大有小，一般那个几十尺到那个有钱人真的大的游艇啊，就是几百尺啊。所以我们一般那个私人游艇 yards 啊，那也有那个有房间的啊，也有那种没有房间的。那一般的 yards 都有了，有房间没就是比较大的那种比较贵，有房间的啊。Rich people usually lash out on yards 啊。这游艇 yards 一般是我们讲比较私人游艇比较多，那你说那个游轮啊，载很多人，那是别的字。这名炎症病人的状况已经改善了 ，the patient 啊 ，patient 是病人，但是他也可以这名词啊，也可以当形容词 ，patient 有耐心的啊 ，patient 。那英文里面有 impatient 啊 ，patient。在里面的病人跟外面的病人，在里面的病人就是住院的病人，住院要在里面嘛。
那外面的 outpatient 什么意思？就是门诊病人。那门诊病人他也在医院里面去看门诊，为什么 out？ 因为他看完就走了，他从外面来看完就走了，门诊看完就走了。所以 inpatient 就是住院病人 ，outpatient 就是门诊病人 ，suffering cancer 啊，就是这个罹患炎症的病人 has been on demand。那我们使用为什么用这个现在完成式？就是一段时间以来啊，比如说最近两周、最近两个月啊，一直以来 on demand。那你说 was on demand 啊？那是难道现在就没有改善吗？用 is on demand， 那这个前几天就没有吗？所以我们有的时候很好用，用那个我们要学习多用一些现在完成式啊。如果过去式就是过去。那现在没有了，那现在是就现在，过去没有了。可是你说不对啊，这过去三个礼拜到现在都有啊，过去两个月到现在都有，我们就用过去式，就用那个现在完成式。那可是你说过去两个月呢，都有啊，到前两天没有了，停止了，那就用 had， 就用过去完成式啊。当然还有什么未来完成式了，未来完成进行式了，未来完成被动式了，当然有很多状况。The patient suffering cancer has been on demand， 改善了啊，这炎症的病人的病况 on demand 改善了啊，所以这 up to the minute 啊，最新款的 on up 承认等于 admit， high and low 等 everywhere 到处 lay shop 就花大钱，可能不是花几百块、几千块、几万块，可能是花那个几十万了、几百万，甚至有花到有钱人花了上亿。On demand 来改善中啊，这是我目前几个优秀的频道。好，我们把这个五个成语念一下，大家熟悉一下啊。中文可以自己看。The clothes you bought from Paris are up to the minute. The clothes you bought from Paris are up to the minute. It's not a shame for a man to own up his misdoings 啊，因为很多错误嘛，所以我们加 s 啊，所以英文尽量加 s。可数的话加 s， 大部分都是复数。It's not a shame for the man to own up his misdoings。那当然以前造句呢，我们都习惯用 man 怎么样？那现在女性抗议啊，我们就说，现在就可以改成 It's not a shame for a person， 或者 It's not。可是你又说他很多人啊 ，a person 又没有代表。其实英文里面 a 什么 a person 呢怎么样？它本身就有一个代表性的啊。不是一个，它除了是一个以外，它也是一个代表性啊。当然，你说有人我不接受，你也可以。It's not a shame for people 啊，也可以啊。The police searched a fugitive high and low. The police searched a fugitive high and low. Rich people usually lash out on yachts. Rich people usually lash out on yachts. 啊，这个 rich。是那个一带耳的音 rich 它不是 reach 是达到 R-E-S-H reach， 那这个是 rich 啊，所以你这个 rich 你念成 reach 人家会听成达到。好，我们这个玩大富翁，那 rich man rich people 大富翁，他英文是 monopoly， 所以很奇怪这个大富翁英文的名字跟一般想的不一样， monopoly证明炎症病人的病况已经有所改善。The patient suffering cancer has been on demand. The patient suffering cancer has been on demand. 那这边他省略掉了，也可以加一个 the man who is suffering. 这一集讲到这里。